享最近家里冰箱囤的优格系列。本来只是想尝鲜看看他们家的优格饮，没想到一盒爱上直接入手，整系列塞满我的冰箱。早晨起床最喜欢的就是来杯健康优格饮，在家偶尔想做早午餐或甜点都好方便。而且原味优格饮好好吃，乳白色浓郁酸甜，绵密细腻口感，单吃或是搭配果酱都好在。我还囤了超好吃优格冰棒，香浓优格搭配甜紫果酱，热量仅有市售雪糕一半，上下小气，放纵之余不罪恶。夏天吃真的是太过瘾了。